上一期链条长度的安装方法播出后，有小伙伴问我们链条的一些户外应急处理方式。那么今天我们将教会大家如何去拆卸魔术扣和户外的应急魔术扣处理方法。拆卸魔术扣最好的方法肯定是使用专业的钳子，把它放进去以后，然后用力的往中间一夹，它就出来了。这个方式也是目前来说最好也是最稳定的。如果你在户外骑车，刚好遇到飞轮链条出了问题，需要拆卸魔术扣，我们可以到附近的电瓶车店或者说汽修店找到一把这种尖嘴钳，或者是其他钳子都可以。我们把魔术扣这里给它朝上，像这样子朝上。好，朝上了以后，我们拿出钳子，这样子斜着，这样斜着去给它剪。注意魔术扣它松的一个方向。好，我们这个时候用力剪它，好，它就已经松掉了。好，这样我们的魔术扣就把它拆掉了。在户外骑车，如果你身边什么钳子都没有，那么接下来这个方法我们就采用一个石头，或者是木块，或者砖头，或者任意的东西去把魔术扣给它敲下来。首先，我们把链条前面这一节给它往下，这样子。好，像我视频中这个程度就可以了。接着我们再去敲击它这个链条的魔术扣，斜着敲，敲外面这一边，让它敲的时候这里直接往下滑。现在我们拿出了一个石头，请注意看我的手势和动作，我在敲的时候会只敲这个边缘部分。好。好，这个时候魔术扣它就已经被敲开了。